哦，我是加拿大华人同乡会联合总会的执行主席、行纪员。那么，首先呢，对近期因治安事件殉难的这个各族裔的这个朋友和我们的华裔同胞，表示深切的哀悼，以及对于他们的家属的最大的同情和安慰。这是首先我要表达的。第二呢，我是20多年前移民到加拿大的。当时呢，加拿大的治安状态是路不拾遗，夜不闭户。那么这是我们非常珍惜，而且呢，目前出现了这种混乱的治安情况，也是我们大家非常惋惜的一件事情。就此呢，我觉得呢，应该引起整个社会，无论从事的哪一种职业，无论在哪一种阶层，无论是各种族裔，都应该深刻反思的问题。第三呢，我觉得我们在声讨这种犯罪行为的时候，我们应该无论是永久居民还是加拿大的公民，我们都应该严格的要求自己，严格的这个要求自己尊重和遵守我们加拿大的从联邦到地方的各种法律。做一个法律的坚定的捍卫者。谢谢大家。